离婚整整5年，顾瑶以为自己早已在京城的茶香里把那个姓姜的男人从骨血中剔除了出去。小店名为不知春，守着街角一隅，安放着他残破的半生。直到这一天，风推开了门，也推开了一段尘封的往事。顾瑶抬起头，视线撞上一个约莫6、7岁的小姑娘，那孩子长得跟玉镯的一样，那眉眼间透出的神韵，竟让顾瑶感到一阵没由来的心悸。太像了，那轮廓分明刻着那个人的影子。四目相对的瞬间，藏在心底的痛苦往事如海啸般翻涌，将他苦苦维系的平静瞬间拍碎。小朋友，要不要尝尝阿姨刚泡的茶？这茶叫不知春，味道特别好喝，进来坐坐吧。孩子乖巧的让人心疼，他捧着温热的青瓷杯，安安静静地听着顾瑶漫无目的的瞎聊天。阿姨以前也管着全国最大的茶叶公司，可惜最后被人给抢走了。我曾经也有一个宝贝闺女，如果还活着，应该和你岁数差不多大了。阿姨，那个抢走你东西的坏蛋，你到底恨不恨他们呀？顾瑶盯着他看了许久，脸上露出了一个平淡的近乎透明的笑容。只有死过一次的人才会有这样寂静的眼神，心里有情的时候才会产生恨意。事情都过去5年了，阿姨早就没什么放不下的了。窗外原本晴朗的天色突然间暗了下去，密集的雨点哗啦啦地砸向玻璃，将世界隔离成一片灰蒙蒙。念念喝茶的动作停住了，他皱着个小眉头，在那儿自言自语：坏了，念念光顾着跟这位漂亮阿姨说话，居然把爸爸的订婚大礼给忘了。送我过来的那个司机叔叔也不在跟前。他盯着门口看了2眼，雨幕中闪过一道黑色西服的影子，一晃而过，并没有惊变的意思。念念像是受了惊吓，嘴里发出一声低促的惊叫：阿姨快瞧，那件西装的颜色像不像是我爸爸过来抓我回家了？没事的，念念，我瞧着大概是哪个过路的跑到房檐底下来躲雨，别怕，等雨小一点，阿姨亲自开车送你回去。念念歪着小脑瓜，眼里写满了对顾瑶的亲近感，那是种血缘深处天然的磁场。他轻轻叹了口气，抱怨起他的父亲：谢谢阿姨，也是我爸那个人只知道喝白酒，平时最讨厌茶叶了，肯定不会找到茶店里来，他自己闻不得茶味，还不让我喜欢，简直霸道的不行。听到讨厌茶味4个字，顾瑶的指尖猛地一颤，脑子里瞬间想起了一个熟悉的人，那个人以前也是这副德行，讨厌茶香，同时也讨厌他顾瑶。就在他失神的空档，念念的声音又把他拉了回来：那您的那个女儿现在在哪儿呢？是去学校里读书了吗？顾瑶转身整理茶具的手猛地僵住，那一瞬间，空气仿佛都被抽干了，提壶的手一抖，壶里的滚水直接冲在了瓷杯边上，冒出刺目的白烟。那个孩子已经不在了，走的时候还很小。念念沉默了好一会儿，大概是察觉到了顾瑶身上散发的巨大悲伤，他小声说了句对不起。顾瑶深吸一口气，放下茶壶，望着窗外灰蒙蒙的雨天。女儿的离开像是一根深埋在心口的刺，只要提起来就疼得不行。可面对念念，他竟有种想要倾诉所有真心话的冲动。没关系的，念念，或许你愿意听听阿姨以前的故事吗？我叫顾瑶，曾经是海城最大的茶叶企业接班人，跟我一起长大的那个男伴是知名白酒巨头江氏集团唯一的儿子。顾瑶的声音低缓，带着一种穿透岁月的苍凉。他讲起2家的世交，讲起他与他那种相看两厌却又牵绊至深的年少。我一沾白酒就过敏，而他最反感茶叶的香味。我俩每次见面都要吵个没完，非得闹个天翻地覆才肯罢休。可就在18岁那年，2家人一块出去旅游，车子失控冲破护栏。江先生当时明明能去救他爸妈，却还是先扑过来护住了我。那场惨剧后，顾家父母掏空家底帮他稳住江氏股价，那是他们之间最像爱情的时光。江衍川排长队买包子，硬着头皮喝浓茶。顾瑶以为哪怕戒指戴上时他的手在发抖，那也是因为激动。江叔叔，既然对你这么好，为什么还会抢走你的公司呢？是啊，连你都懂，可当时我却不明白，每当我泡茶时，他盯着我侧脸发愣的愧疚是为了什么。直到1年后，我父母的车在同一条路上刹车失灵掉下山崖，葬礼上他推开了我，把股权转让书甩在了我的脸上。他说顾家公司被吞并了，那是我们全家欠他的债。他说婚不会离，但以后也就是这样了。就在那天，世界上最爱我的3个人全没了，我顾瑶成了全海城最大的笑话。念念一下子从椅子上蹦了起来，小脸蛋气得鼓鼓的。他怎么能抢走你的东西呢？这个人太可恶了。我轻轻揉了揉他柔软的发顶，指尖传来温暖的触感。大人的世界哪有什么绝对的对错呢？处理完葬礼之后的那几天，我几乎没有怎么合过眼。我发了疯一样想弄清楚这一切是不是一场巨大的误会。我一边强撑着精神料理爸妈的后事，一边拿出自己剩下的所有积蓄，托人去调查。然而查出来的事实像冬日里最凛冽的冰水，径直浇透了心口。他说的没错，的确是我们家欠了他的。很多年前的那场车祸，
我父亲原本只想让江叔叔受点伤，暂时离开公司，好趁机拿到一些生意上的筹码，谁也没料到结果会是那样，彻底改变了两家人的轨迹。人心有时候就是这么难以捉摸。我父亲可以为了帮助落难的江先生，毫不犹豫地拿出自己全部的财产，却也可以为了争夺一点生意上的利益，最终害了两个鲜活的生命。而江先生一直忍耐着，放低着自己，终于等到了报仇的机会。而我在一个下着倾盆大雨的夜晚，收拾了简单的行囊，头也不回地离开了那个曾经叫做家的地方。念念听着这些话，眼睛不知不觉就湿润了，蒙上了一层晶莹的水光。可是他以前对你明明那么关心啊。他忽然低下头，小脑袋耷拉着，声音细若蚊蚋。这个叔叔和我爸爸有点像，都不爱喝茶，也不懂得珍惜身边的人。我从能记住事情开始，就没见过妈妈，一直是保姆陪着我。今天爸爸就要和那个保姆订婚了，但是他总是告诉我妈妈不好，我不喜欢他这么说。听到保姆这两个字，我心里突然一紧，升起一股不安。我正想再仔细问问细节，砰，哗啦，门口忽然传来东西重重摔碎的巨大声响。我和念念都浑身一颤，同时猛地朝门口看去，那个穿西装的男人还僵硬地站在那里，正手忙脚乱地蹲下身收拾地上打碎的茶壶和4件的茶水。我下意识准备起身过去帮忙，衣袖却被小姑娘用力拽住了。念念看了看门外那个慌乱的身影，又转过头看我，脸上忽然露出一抹笑容。阿姨，我们别理外面了，让那个冒失的家伙自己收拾吧。那阿姨，你后来就离开那个叔叔了吗？我的思绪被他这一问，又生生拽回了那片潮湿而混乱的过去。我曾经是这样打算的，可是命运偏偏爱开玩笑，偏偏在那个时候，阿姨发现自己怀上小宝宝了。再次见到江先生，已经是1个月后，在医院惨白的病房里，我因为连日来的疲惫和孕初期反应晕了过去，迷迷糊糊中闻到了一缕熟悉的淡淡的酒味，混合着消毒水的气息。挣扎着睁开沉重眼皮的那一刻，江先生就坐在我床边，他冷着脸把头转向一边，我分明看见他眼圈红得厉害，说话的声音也有些哑涩。怀着孩子自己都不知道，你怎么这么不会照顾自己？我什么也没说，抬手就给了他一记清脆的耳光。看到他被打得偏过脸去，下颌线紧紧绷着，我又颤抖着伸出手，脑子里乱糟糟的，像缠满了毛线。趁他沉默地起身去找医生的空档，我撑起虚软的身体，头也不回地逃回了自己租住的那间小房子。没想到第二天清早，门一打开，他就提着一个小小的行李箱杵在我家门口。走开！我拿出钥匙开门，他却一言不发，侧身跟着挤进了屋里。从那以后，不管我怎么骂他、打他、摔东西，他都一声不吭，只是沉默地承受着。我不知道多少次把他的行李和用品狠狠扔到门外，可每次下班回家，拖着疲惫的身子推开门，还是能看到他在那窄小的厨房里笨手笨脚地准备着吃的，守在炉子旁边。夜里醒来，总发现他高大的身子缩在那张短小的沙发上睡觉，连腿都伸不直。这样磕磕绊绊地过了2个月，他因为长期休息不好和过度疲劳，差点在工地上出事。我只好让步了，搬回了江家那栋空荡荡的大房子，心里想着等孩子生下来再走也不迟。他专门请了保姆来照顾我，但很多琐碎的事情还是坚持自己动手做。日子像溪水般流淌，过得平淡，却渗透出几分虚浮的温暖。我不知不觉竟有些沉溺在这样的生活里。直到有一天，我看着江先生为了给我准备一顿合口的早饭，天还没亮就顶着浓重的黑眼圈起床。我握着妈妈留下的那块温润的玉佩，起身走向厨房，想像很久很久以前那样和他说说话，或者哪怕只是并肩站一会儿。可我看到的却是江先生和那个新来的保姆在晨光熹微中亲密地靠在一起的背影。那天晚上，突如其来的剧痛席卷了我，我被紧急送到了医院。早产生下女儿的时候，我虚弱的连抬头看看她、抱抱她的力气都没有。江先生眼睛红红的凑过来，颤抖着手想要摸摸宝宝稚嫩的小手。我把脸无力地转向另一边，眼神空荡荡地望着雪白的墙壁，用尽最后一丝气力，轻声对他说：江衍川，我们别再互相折磨了。念念手里的杯子突然脱手，掉在了光洁的地板上，发出一声清脆刺耳的碎裂声响。这声音像一把钥匙，猛地将我从沉重的回忆里拽了回来。江衍川，那个叔叔的名字是江衍川吗？他的脸色在听到我的回答后一下子变了，他猛地从椅子上站起来，看着我，那双原本清澈的眼睛里瞬间蓄满了泪水。原来是这样啊！他小声地说了句话，看着我的眼神变得无比复杂。下一秒，他忽然整个人扑进我怀里，肩膀剧烈地耸动起来，带着哭声。那后来呢？后来你就和叔叔分开了吗？你再也没见过他和你的女儿吗？我赶紧抱住他单薄颤抖的小身子，能清晰地感觉到他在我的臂弯里不停地发抖，温热的泪水迅速浸湿了我胸前的衣料。念念，你怎么了？是哪里不舒服吗？告诉阿姨。他抬起头，哭的眼睛和鼻子都红红的，眼神里却有一种超越年龄的执拗。阿姨，你告诉我好不好？为什么你说你的女儿不在了？我看着他的脸，心里猛地一跳，一个模糊却令人心惊的猜想划过脑海。我立刻强行按捺下去，不敢往那个方向深想。我只是将他抱得更紧了些，手臂收了收。其实很多事情
在那之前就已经有苗头了。江衍川一开始是因为怕我闻了酒味不舒服，才专门请了保姆小林过来。她看起来也就20岁左右的样子，长得清秀朴实，说话细声细气，照顾孕妇却显得异常熟练。而且我渐渐发现，她好像很懂酒，那些江衍川收藏的我根本分不清名字的烈酒，她都能说出些门道。本来不太和女性亲近的江衍川，在小林面前却会不自觉地放下戒心与距离感。他在厨房为我笨拙地准备吃食时，会和小林配合默契，一个递调料，一个看火候。他在书房研究新到的酒样时，会让小林第一个尝味道，然后认真地听取他的意见。他看着小林的眼神一天比一天柔和，那种专注与放松是我很久未曾见过的。这些细微的变化我都默默地看在眼里，可是我害怕，我怕一旦说破了，就会打破这好不容易得来的表面平静的生活。我像个鸵鸟，把头埋在沙子里，假装一切如常。可是后来我才懂得，变了味道的感情就像酿坏了的酒，表面或许还能看，但勉强喝下去只会烧心灼胃，让自己更难受。当断不断，反受其乱，该结束的时候就要果断。那天我终于无法再忍受，我什么也没说，只是沉默地抱起床上的女儿，用毯子裹好，转身就要朝门口走，却突然发怒了，猛地冲过来，用力抓住我的手腕，那力气大得吓人，几乎要捏碎我的骨头。我和小林什么事都没有，跟我回家。他不由分说，几乎是将我拖回了那栋冰冷的别墅。他拿走了我的手机，切断了座机，收走了所有能与外界联系的东西。我被变相地关在了这座华丽的牢笼。江衍川，你是不是疯了？放开我！小林静静地站在客厅一角，看着这场争执，直到江衍川将我半强迫地带回卧室，他才忽然走上前，开口说话：“先生，夫人现在这个情况，情绪激动，看起来像是生完孩子后有些情绪不稳，出了点问题。我有照顾这类产妇的经验，请您放心，我会好好照顾夫人和小姐的。”他的爱声轻响，卧室的门被从外面锁上了。他在门外站了很久，久到我以为他会开门，但最终响起的只有他沉重而缓慢的一步步远去的脚步声。也许是他觉得没脸见我，也许是他怕我一见到他就会坚决地说要离开。从那天开始，江衍川就很少回来了，而这栋房子也从一个令我矛盾的居所变成了我落入更可怕境地的开端。第二天清晨，小林端着清淡的早饭进来，看到我坐在床边，对食物一眼未看，他忽然轻轻笑了一声，那笑声在安静的房间里显得格外突兀。顾瑶，你情绪这么不稳定，万一不小心伤到孩子就不好了。我还没完全明白他话里隐晦的威胁是什么意思，他已经快步走到墙边的婴儿床旁边，俯身一把将还在熟睡的女儿抱了起来，动作熟练。你要干什么？把孩子还给我！我冲过去想要夺回女儿，他却灵活的一个转身，抱着孩子退到了门边。他抱着我的女儿，站在那扇紧闭的门前。先生吩咐了，您目前需要绝对的安静来休养。小姐，我会代为照顾的。门在他身后再次被干脆的关上了，隔绝了内外。开门，把孩子还给我，把我的孩子还给我。门外一片死寂，回应我的只有女儿被抱远后那越来越微弱直至消失的啼哭声。那哭声像一根细针，狠狠扎进我的耳膜，扎进我心里最柔软的地方。从那天起，我每天只有短短10分钟，女儿需要喂奶的那10分钟才能碰到她，抱抱她。而小林总是寸步不离地站在床边或门边，用目光紧紧盯着我，盯着我和女儿之间每一寸接触。这种日子像钝刀子割肉，一点点消磨着我的精神与希望。直到那一天，我像往常一样在喂奶时仔细查看女儿，然后我第一次在她幼嫩藕节般的小胳膊上看到了一大块刺目的发青的痕迹。从那天起，女儿细嫩的皮肤上开始出现越来越多、越来越触目惊心的伤痕，小小的不易察觉的针眼隐藏在胳膊内侧，像是被烟头或热勺烫出来的圆形印子，分布在背部。大片的颜色深重的淤青赫然出现在大腿和腰侧，还有指甲深深掐出的月牙形血痕。每一次发现新的伤口，都像一把钝刀在我心上反复切割。我每一次抓住小林追问，声音颤抖，换来的都只是他的否认和那双眼睛里一闪而过的神色。太太，您是不是又出现幻觉了？这明明是您昨天情绪不稳的时候不小心弄到宝宝的，我根本拦不住您啊！您看，我手上还有您挣扎时抓的印子呢。冰冷的潮水将我彻底淹没，我终于再也无法独自承受。在一个江衍川难得深夜归来的晚上，我扑到被反锁的门后，用尽力气拍打着门板，哭声嘶哑破碎。江衍川，你救救女儿，求你，你仔细看看她，小林一直在伤害她，那些伤不是我弄的，不是我。门外是一片安静，久到我以为他根本没听见，然后才想起他的声音。瑶瑶，小林都已经和我说过了，你需要休息，需要让自己彻底平静下来，不要再伤害孩子了，也别再冤枉别人了，他很尽心。那一刻，我的心沉进无底深渊，连最后一点微弱的光亮也熄灭了。最后一次，也是击垮我，也击垮江衍川对我最后一丝信任的那一次。女儿全身起了可怕的红肿，一片片透明的水泡密密麻麻，明显是被高温液体大面积烫伤。我用单薄的身体疯狂地去撞那扇坚实的木门，嘶喊声划破寂静。开门，小林，你把我的女儿怎么了？把她还给我。江衍川，江衍川，你看看，看看你的女儿。门
终于开了。小林抱着哭到已经发不出声音，只是间歇性抽泣的女儿出现在门口，她眼圈通红，脸上满是泪痕，而她身后站着脸色铁青、眼底布满红血丝的江衍川。先生，对不起，都是我不好，没有拦住。太太突然宝宝扔进我干洗那盆刚打好的开水，小姐也被烫伤了。江衍川的目光从小林受伤的手移到我脸上，再落到女儿满身的水泡上，他眼中最后那一点点犹豫和怀疑彻底消失了。他上前，几乎是粗暴地将孩子从小林怀里抱了过去，动作却在下意识放轻。他看着我的眼神陌生而冰冷。顾瑶，为了离开我，你连自己的孩子能下这样的毒手吗？你真是让我感到心寒。门又一次在我面前紧紧锁上了，这一次锁得比以往任何一次都更死。接下来的半年，为了能偶尔看到女儿，为了不让小林有借口继续伤害孩子，我活得像个没有灵魂的木偶，尊严被碾碎，骄傲被踩进泥里。林小姐，求求你，让我看他孩子，就看一眼，5分钟就好，把这儿擦干净，用手擦。我立刻照做了，匍匐在地，用掌心，用衣袖拼命擦拭光滑的地板，直到指甲在用力中翻起，指尖磨破，渗出鲜红的血，混合着污水。他看了看地板，才让人把昏昏欲睡的女儿抱来，放在离我几步远的地方，掐着表，只给了10分钟。他让我做什么，我就做什么。擦地、清洗马桶，吃掉他剩下的弄脏的食物。我把所有情绪都硬生生咽了下去，混着血和泪。只有一个念头越来越清晰，我必须带女儿走，不惜一切代价。终于等到了女儿周岁生日那天，江家大宅举办了盛大的宴会，宾客云集，人声鼎沸。我执行了在内心演练了整整1年的逃跑计划，在无人注意的角落抱起了穿着漂亮公主裙，因被喂了少量安眠药而昏睡的女儿，然后我迅速闪进后厨通道，换上早已藏好的清洁工灰色制服，戴上帽子和口罩。我把女儿用柔软的毯子仔细裹好，小心地放进一个大型的刚清空的移动垃圾桶内，上面盖上一些干净的废纸箱。我推着沉重的垃圾桶，低着头，一步步朝着通往侧门和后院的方向走去。一路上穿梭的佣人，偶尔经过的宾客，没有人多看一眼这个清洁工。我的心跳得飞快，快要从嗓子眼里蹦出来，手心全是冰凉的汗。终于，侧门近在眼前，我推着垃圾桶走出了江家那扇象征囚禁与奢华的大门。冰冷的空气扑面而来，我浑身发抖，眼泪涌出，模糊了视线。我迅速抱起垃圾桶里的女儿，用外套裹紧，朝着预先约定好的巷子拐角接应点的方向拼命奔跑。肺部火辣辣的疼，腿软的几乎要跪倒。拐过那个巷口，就能逃出江家。我的呼吸在拐过巷角的瞬间猝然停止了，像被人扼住了喉咙。本该在那里等我的，我用最后一点钱财和信任托付的人没有出现，取而代之的是静静站在巷子昏暗光线下的林静。他甚至没有换下宴会上的礼服裙，脸上挂着一抹笑容。他的身后站着2个身材高大、穿着黑色西装的男人。顾瑶，果然和我想的一模一样，你真是一点都没让我失望啊。我全身的汗毛瞬间倒竖，寒意从脚底直冲头顶。我抱起女儿，转身就想朝反方向跑，没跑出几步，后颈传来剧痛，眼前一黑，便什么都不知道了。再次恢复意识时，我感到浑身酸软无力，头痛欲裂。我发现自己站在江家别墅2楼的露天阳台边缘，夜风冰冷，楼下花园里生日宴会的欢闹声隐约传来，灯火辉煌。而我身后站着抱着女儿的小林，女儿似乎醒了，在小林怀里不安地扭动，发出细微的呜咽。我挣扎着，摇摇晃晃地站起来，朝着小林伸出手，声音嘶哑的不成调：“把孩子还给我。”好啊，你来抱回去吧，你这么想他，给你。就在我的指尖即将碰到女儿襁褓的那一刹那，地的沉闷的扑通声，紧接着那个娇小身体的周围迅速蔓延开一片刺目惊心的暗红色，在庭院灯光下格外显眼。楼下死寂了一瞬，随即爆发出震耳欲聋的惊呼、尖叫。啊，怎么回事？那是什么掉下来了？那是什么掉下来了？孩子，是江先生的孩子。看，阳台上，那是江太太。外面传的都是真的，她杀了自己的孩子。之后的事情像一场模糊而嘈杂的噩梦，破碎不堪。我只记得有冰凉的、散发着刺鼻气味的液体，后来才知道是高度烈酒被猛地泼洒在我脸上、身上，带来火辣辣的灼烧感和迅速蔓延的窒息感。记得江衍川冲上来，死死抓着我的肩膀，力道大到几乎要将我的骨头捏碎。他赤红的眼睛里没有半分往日情意。顾瑶，你够狠，为了离开我，你居然能对自己的孩子下这种手。好，我今天就成全你。他猛地将我甩开，对着身后的小林厉声喝道：“小林，报警！立刻！我要让他知道惹怒我江衍川会有什么样的后果。”他没有给我任何开口解释的机会，哪怕1秒。他甚至完全忘记了，或者说在眼见为实的冲击下根本想不起来。我对酒精严重过敏，从小到大沾一滴白酒都会浑身起红疹，呼吸困难。我从来滴酒不沾。现场一片混乱，醉酒失控，产后抑郁癫狂，亲手弑女。所有的证据，我身上的酒味，小林和目击宾客的证词，我过往情绪不稳的记录都指向我。最后法庭上，法官的锤声落下，江衍川就站在小小的茶叶店门口，身形被门外的雨幕衬得有些模糊，时间仿佛在这一刻被无限拉长凝固，连空气都变得粘稠沉重。窗外只有淅淅沥沥的雨声，单调地敲打着屋檐和地面，成了这静止画面里唯一的背景物。念念已经小跑着扑了过去，用尽全力紧紧抱住了他的腿，把小脸深深埋进他的裤腿里。爸爸，他
她就是我的妈妈，对吗？她忽然伸出小手，从衣领里费力地拽出挂在脖子上的那块玉佩，高高举到江眼川眼前。温润的羊脂白玉在店内暖黄的灯光下流转着柔和的光泽。你看，你说过这是妈妈留给我的，她就是我的妈妈，对不对？爸爸，你说话呀！那道玉佩的光泽狠狠刺痛了我的眼睛，直直扎进心底最不敢触碰的角落。那是我母亲留给我的唯一念想，是我在产房里耗尽最后一丝力气，亲手为我刚出生的女儿戴上的，上面还请匠人刻了她的名字江念瑶。念与瑶，所有的线索，所有的巧合，女孩的年龄，她对保姆的厌恶，她对母亲本能的亲近，这块独一无二的玉佩，此刻终于冰冷而确凿地连成了一条无法辩驳的事实之链。我的女儿，我的念瑶，她没有离开这个世界，她就在我面前，哭着叫我阿姨，又渴望地叫我妈妈，泪水毫无预兆地涌满了眼眶，视线变得一片模糊。我几乎是凭着本能，一步一步极其缓慢地走向门口那对父女，走向我阔别了5年的骨肉。江眼川的目光定在我身上，随着我的每一步移动而移动，他喉结上下滚动了一下，声音冲破干涩的喉咙。你是什么时候出来的？怎么没有回来找我？我没有回答他的问题，此刻任何关于过去5年铁窗生涯的解释都显得苍白而多余。我只是在他的注视下慢慢蹲下身，视线与念念齐平。我轻轻伸出手，指尖带着微颤，摸了摸他细软微湿的头发，那真实的触感让强忍了许久的泪水终于决堤，大颗大颗的滚落下来，砸在地上，无声无息。念念立刻感受到了，他猛地转过身，用小小的却充满力量的胳膊紧紧环抱住我的脖子，把脸埋进我的颈窝，哭声瞬间放大。妈妈，你就是我的妈妈，我知道，你就是。江眼川就站在我们身旁，居高临下的看着紧紧相拥的我们，他嘴唇翕动了几下，眼神剧烈挣扎，好像有千言万语拥堵在胸口。但在他开口之前，我忽然抬高了声音，用刻意维持的平静打断了他即将出口的话语。念念这么聪明，这么懂事，阿姨也多么希望自己就是念念的妈妈啊！念念的哭声猛地停住了，她不敢相信地松开手，抬起头，用那双红肿却清澈的眼睛直直地看着我。我迎着她纯真的目光，一字一句清晰地说下去，确保每一个字都能被她，也能被旁边的江眼川听清。但是念念，阿姨没有骗你，阿姨的女儿很早以前就不在了，你应该和爸爸还有你新的妈妈好好的幸福的生活下去。说完，我把目光转向一直沉默伫立的江眼川，脸上已经收拾好了所有外泄的情绪，平静得像一潭深不见底的古井。听念念说，她爸爸今天订婚，我也没有什么能送给你的。你也不爱喝茶，就祝你们以后的日子都和美顺遂吧。江眼川的身体机不可察地微微晃动了一下，仿佛被无形的东西击中。他死死地看着我，那双深邃的眼睛里翻涌着剧烈的波动。吴瑶，你刚才和念念说的那些都是真的？就在这时，门口的光线被挡住一些，一个穿着黑色西装的保镖身影出现在门边。他开口说话，语气恭敬：“先生，林小姐那边都准备好了，等您很久了。您这是？”江眼川没有回头，甚至没有瞥一眼门口的保镖，他的目光依然紧紧锁在我脸上，仿佛非要从我平静无波的表情下挖掘出哪怕一丝一毫的裂痕。念念的小手更用力地攥紧了我的衣角，指节都泛白了，他紧紧抓着我不放。我看着江眼川，看着他身后象征着新生活的催促，看着女儿依恋的小手，心底最后一点微弱的光终于彻底熄灭了。我忽然很轻很轻地笑了笑。江先生，订婚宴迟到总是不好的，快带念念过去吧。江眼川最终还是牵起了念念小小的冰凉的手，转身向茶叶店那扇被雨水打湿的玻璃门走去。念念被他牵着，几乎是被拖着向前，他每走一步就忍不住回过头看我一眼，小脸上眼泪不停地往下掉，混合着雨水在衣襟上晕开一片深色的痕迹，哭声被压抑着，断断续续飘进店里。我僵硬地站在原地，唯有手指用尽全力紧紧抓住冰冷坚硬的柜台边缘，指节因过度用力而泛出青白色，指甲几乎要嵌进木头里。当年女儿她……江眼川的脚步骤然停了下来，他没有立刻回头，背影僵硬了一瞬，然后才缓缓地转过身。他的目光先是落在哭得几乎喘不上气的念念身上，停留片刻，然后那沉甸甸的目光才重新移回到我的脸上。他那时候差一点就救不回来了，高烧，严重感染，医院下了病危，幸好林静的血型匹配，给他输了血，才勉强保住一条命。林静，再次听到这个名字，我的心脏只是沉沉地坠着，像浸透了冰水的石头。我只是望着他，望着他身后泪眼朦胧的念念，极其轻微地点了点头，表示我知道了。江眼川的嘴唇又动了动，眼神里闪过一丝挣扎。然而我没有给他这个机会，在他再次开口之前，我已经抬起手，动作平稳却决绝地推动那扇厚重的玻璃门，咔嗒一声轻响，门锁落下，一道透明却坚不可摧的屏障将门外那个包含着江眼川、念念以及他们即将开始的新生活的世界彻底隔开。透过沾满雨滴、略显扭曲的玻璃，
我看见江衍川高大的身影在门外滂沱的雨幕中静止了几秒钟，雨水打湿了他的肩头和发梢，他却浑然不觉。然后他弯下腰，动作有些僵硬，却稳稳地将哭到开始打嗝，几乎站立不稳的念念抱了起来，紧紧搂在怀里，用身体为他挡住大部分风雨。转身大步走向停在路边的黑色轿车，车门发出沉闷的砰的一声关上，隔绝了风雨。引擎低沉的启动，雨刷在挡风玻璃上左右摆动，划开一片清晰的视野。先生，现在直接去订婚宴的地方吗？林小姐那边，江衍川没有马上回答，他低着头看着怀里蜷缩着还在微微抽泣的念念。小女孩哭累了，靠在他胸口，眼睛红肿，小脸上满是泪痕，她的眼神很深，落在念念身上。不，先回家。司机明显愣了一下，从后视镜里飞快地瞥了一眼后座的妇女，但很快收敛了表情，只是点了点头，利落地转动方向盘，改变了行车路线。车子平稳地汇入车流。江衍川沉默了片刻，然后拿出了手机，屏幕的光映亮了他棱角分明的侧脸。他拨通了一个号码，声音压得有些低，却字字清晰。是我。仔细查一下，4年前念念周岁宴前后那段时间，小林、林静都和什么人接触过，特别是男人，所有细节我都要知道。原本无精打采缩在角落的念念听到这句话，小身子猛地一僵，然后一下子坐直了。他仰起头，小手紧紧抓住了江衍川的胳膊。爸爸，你相信妈妈了，对不对？当年根本不是妈妈伤坏我，是林一干的，是他的。爸，我跟你说过好多次的。江衍川没有立刻看念念，他的目光依然投向窗外飞速倒退的被雨水冲刷的格外清晰的街道。这些年他一直在我面前说妈妈的坏话，我和你说过好多次，你却说林阿姨救过我的命，不能随便冤枉她。爸爸，你真是太笨了。江衍川终于转过头，目光落在女儿的小脸上，他没有反驳，也没有安慰，而是问了一个关键的问题。念念，你是怎么知道她是妈妈的？我也不知道，就是那天放学路过他的茶叶店，隔着玻璃看到他，我就是觉得他特别熟悉，心里有个声音叫我跑过去。他看我的眼神看的，我心里也跟着疼起来了。我不想让他掉眼泪。车子恰好在一个漫长的红灯前缓缓停下，车内一片寂静，只有雨刷规律的刮擦声。江衍川沉默着，手指在手机屏幕上滑动了几下，然后调出了一张明显是翻拍的老照片。照片有些模糊，但依然能看清，那是年轻许多的我，面容虽然疲惫，却带着光彩。我怀里抱着刚刚满月裹在襁褓里的念念，对着镜头笑着。他把手机屏幕轻轻转向念念，这是你妈妈在你满月那天拍的。念念睁大了眼睛，伸出小手，指尖带着微微的颤抖，轻轻碰了碰屏幕上我的笑脸，然后又摸了摸那个小小的婴儿。爸爸，你一直留着妈妈的照片吗？江衍川没有回答这个问题，他收回了手机，屏幕熄灭，那张短暂出现的旧照也随之引入黑暗。绿灯亮起，车子重新启动，朝着别墅区的方向加速驶去。熟悉的道路在车轮下延伸，离家越来越近。就在车子即将拐入别墅区那条安静林荫道的前一刻，江衍川突然抬起头，对前排的司机开口：掉头，不去别墅了，去市警察局。司机再次惊讶地透过后视镜看了他一眼，这次的惊讶更加明显，但他依旧没有多问，只是迅速观察路况，在下一个路口利落地调转了车头，引擎发出低鸣，轿车朝着与家完全相反的方向驶去。爸爸，我们去警察局干什么？江衍川抬手摸了摸女儿细软的头发，动作比以往任何时候都要轻柔。他的目光望向车窗外飞速掠过的城市景象。有些事情可能真的和我当年想的不一样，是时候弄个水落石出了。半小时后，车子平稳地停在了市警察局庄严的门前，雨水冲刷着警徽，显得格外冷峻。江衍川没有马上下车，他先拿出了手机，拨通了另一个号码。李队，是我，江衍川。关于4年前我女儿江念瑶那起疑似虐待伤害的案子，我想以家属身份正式申请，重新启动调查。对，我这边有一些新的线索和疑问。电话那头传来模糊的回应声，似乎在确认什么。江衍川简短地应答着，目光透过车窗望向警察局那扇沉重的玻璃门。爸爸，林阿姨她今天不是要和你订婚吗？我们不去那里了吗？江衍川挂断了电话，他侧过头看向女儿担忧的小脸，嘴角极其缓慢地勾起了一抹笑容。不会有什么订婚宴了。从警察局出来，江衍川没有直接去订婚的地方，而是让司机开着车在城里漫无目的的绕行。念念哭得累了，在后座蜷缩着睡着了，小脸上还挂着清晰的泪痕。江衍川望着窗外飞速掠过的街景，思绪被拉扯回很久以前。他接近顾瑶最初的动机确实不单纯，只是为了报复。那场车祸让他一夜之间失去双亲，从高处跌入谷底的落差和恨意，曾是支撑他熬过最艰难时光的唯一支柱。他仔细设计安排了每一次偶遇，收起心底的厌恶与恨意，扮成他可能会喜欢的模样。他以为自己可以完美的演完这场戏，始终冷静自持，直到父母忌日那天，他在双亲的墓碑前沉默地跪了一整天，滴水未进。顾瑶一直安静地陪在他身边，眼泪不停地掉。他一边笨拙却虔诚地跟着他一起跪拜，一边小心翼翼地抱着他，轻声开口。那些温热的泪珠落在他的皮肤上，
烫得他心口发颤。那一刻，看着他通红的眼睛，江衍川清楚地听见自己心里某个坚硬的地方咔嚓一声裂开了一道细缝。他第一次对自己产生了怀疑，为了报仇去欺骗这样一个对真相一无所知的女孩，对吗？他甚至冲动地想过放弃，可一想起父母惨死的样子，那点刚刚冒头的犹豫又被更深的恨意压了下去。他只能告诉自己不能心软，这一切都是顾家该受的。行驶的轿车内，江衍川依旧维持着望向窗外的姿势，眼角似乎有些湿润。他抬手用力抹了一把脸，念念在睡梦中嘟囔了一声妈妈，翻了个身。江衍川的目光转向女儿，后来他成功了，看着顾瑶在葬礼上崩溃，看着顾家彻底垮掉，他以为自己会感到痛快，但并没有，心里空荡荡的，像被硬生生剜走了一大块。冷风穿堂而过，他只能将这种空洞归结于习惯，就算是养只小动物，时间久了也会有感情。所以当他得知顾瑶怀孕后，立刻装出悔恨可怜的样子，把她留在了身边。可后来在他的认知里，他变得越来越不讲道理，情绪失控，甚至做出了意图伤害女儿的事。他以为自己始终是恨着顾瑶的，这份恨意根深蒂固。可直到今天，在茶铺外面，金耳听见顾瑶用那样平和的语气讲述出与他记忆里截然不同的往事，听见他毫无波澜地祝他百年好合，他才像被一盆冰水浇醒，骤然惊觉自己或许早就动了心，却一直用恨意作茧自缚，固执的自欺欺人的不肯承认。去茶铺。他遵从内心最直接的念头，对司机说出了那个地址。茶铺里送走江衍川父女后，我心里一直无法平静，看着念念留下的那个小茶杯，胸口又酸又涩，堵得难受。我强迫自己不去多想，低头整理茶台。就在这时，门上的风铃再次清脆地响起，我以为是客人，头也没抬。欢迎光临，想看看什么茶？一个尖利又无比熟悉的女声响了起来。果然是你。我心里一沉，抬起头，看见林静正站在门口，逆着光。她穿着一身精致的订婚礼服，妆容一丝不苟。她慢悠悠的上下打量着我这间小小的铺子，嘴角勾起一抹弧度。顾瑶，你居然出来了，还躲在这儿卖茶叶？她摇了摇头，真是扫兴。我放下手里的茶巾，看着她。有事吗？林静也不客气，自己径直走进来，拉开我对面的椅子，坐下。今天是我和衍川订婚的日子。她目光盯住我，可惜啊，男主角不知道被哪个不要脸的勾走了魂，到现在还没出现。她身体微微前倾，声音压低。我照着司机说的地方找过来，没想到是你这只怎么都甩不掉的老鼠。我静静地听着她的话，指尖在柜台下机不可察地蜷缩了一下，脸上依旧没有任何波澜。店铺里的空气变得更加凝滞。她架起腿，视线掠过我面前朴素的茶具，嘴角勾起一抹笑。好歹认识一场，我就委屈一下，请你去喝杯喜酒，看看我现在过得多好。我没有作声，只是安静地看着他。他轻笑一下，接着他从那个价值不菲的精致皮包里取出一叠厚厚的现金，啪的一声，随意地丢在桌上。那厚度大约有10万块。算了，瞧你这副样子，带出去也不体面。他抬了抬下巴，指向我的茶具，给我沏杯茶吧，就当是伺候我了。这么多年过去，不知道你伺候人的功夫还剩多少。我看着桌上那叠刺目的钱，心里已经没有什么特别的感觉。监狱里的生活像最粗糙的砂纸，早就把我那些不切实际的、脆弱的尊严一层层磨光了。能活下去比什么都强。我什么也没说，安静地取出茶壶，用热水温杯，然后放入茶叶。所有的动作顺畅而稳定，没有半点犹豫和停滞。林静脸上闪过一丝诧异，随即那股神色便更加浓烈地浮现出来。这就对了吗？懂得看形势才是聪明人。他靠在椅背上，打量着我，慢悠悠地再次开口。说起来，还得谢谢你那个没福气的女儿。我正要往茶壶里倒水的手，机不可察地微微停顿了一下。命倒是挺硬，从那么高的地方掉下去也没死。热水注入壶中，蒸腾起白色的雾气。我用力稳住自己的呼吸，手指关节微微发白。我不过是给他输了点血，就让江衍川对我千恩万谢，一心一意。他轻笑一声，这笔账怎么算都很值。我呢，也算心好。他顿了顿，目光斜睨着我，就勉强留着他，等以后长大了，正好嫁给我娘家那个傻侄子。他的笑容扩大，缓缓开口，也算给他找个去处，废物还能派上用场。他一声脆响，我手里的茶壶猛地摔在地上，碎片四溅，滚烫的热水和翠绿的茶叶泼洒的到处都是。林静被这突如其来的动静吓了一跳，瞪大了眼睛看着我。我转过身，眼睛死死地盯着他。我几步冲上前，扬起手臂，用尽全身力气，狠狠一巴掌打在他脸上。林静被打的脸猛地歪向一边，白皙的脸颊上立刻浮现出清晰通红的指印。他捂住脸，抬起头瞪着我。你竟然敢打我！我没有回答，而是揪住他精心打理的头发，又是几巴掌，劈头盖脸的打过去。我端起桌上另一杯刚沏好还在滚烫的茶，想也不想，朝着他的脸直接泼了过去。他被烫得从椅子上一跃而起，手忙脚乱地擦拭着脸和脖子。我指着店铺门口开口说话，给我滚出去！林静捂着自己被烫红的脸，死死地瞪着我。忽然他笑了起来，那笑声又尖又利，异常刺耳。顾瑶，你以为我还是以前那个
任你使唤的小保姆吗？他说着，猛地一挥手，一直守在他身后的司机和几名身材魁梧的保镖一下子全都围了上来。给我把他的衣服扒了丢到街上去！他指着四周开口说话，把这破店给我砸烂。他看了一眼桌上那叠钱，笑了起来。我赔得起。保镖们闻言立刻逼近，伸手就要来抓我。我下意识地向后退了一步，脊背砰的一声撞在了身后的茶架上，架子摇晃，上面陈列的瓷器哗啦啦碎了一地，清脆的破裂声在寂静的店铺里炸开。我背靠着摇摇欲坠的架子，看着围上来的黑影，深吸一口气，用尽全身力气喊道：“我看你们谁敢动！”保镖们的动作因这声突如其来的怒吼而出现了瞬间的迟疑，林静脸上的笑也僵了一下，随即发生了变化，空气仿佛凝固了，只有瓷器碎片间残存的茶水沿着木地板的缝隙缓慢的无声的蜿蜒流淌。门口的工人被粗暴的撞响，伴随着一声冰冷而充满怒意的呵斥。江远川高大的身影立在那里，挡住了门外大半的光线，脸色是前所未有的铁青，目光如利刃般扫过店内混乱的场景。念念像只灵活的小兔子从他身后钻出来，一眼看到被保镖钳制的我，眼圈立刻就红了。他不管不顾的小跑着扑过来，用力推开挡路的保镖，紧紧抱住我的腿，像一株寻求庇护的幼鸟。坏女人，不许结果！林静脸上那点伪装的柔弱和委屈瞬间僵住，转而变得惨白。他惊慌地看向江远川，手指无意识地绞着湿透的礼服裙摆。眼川，你听我解释，你看我的礼服。爸爸，明明是你让接坏笑欺负妈妈。我看到了。他的小手紧紧攥着我的衣角，仿佛那是唯一的依靠，然后转过头，仰着脸对江远川，语气带着一种终于找到依靠的急切。我和爸爸已经去过警察局了，我们找到当年的真相了，都是他，是这个坏阿姨陷害妈妈的。林静的面色由惨白迅速转为不正常的潮红，呼吸变得急促而粗重，念念的指控像一把钥匙，猛地打开了他恐惧与疯狂的闸门。他猛地抬起手，眼神怨毒，歇斯底里地朝着念念冲过来。骗人！你胡说八道，我撕烂你的嘴！骗人！我几乎没有任何思考，身体的本能快过一切。我下意识地将念念完全拉到自己身后，用整个背部去面对林静的巴掌，紧紧地闭上了眼睛，准备承受那预料中的疼痛与羞辱。然而预期的疼痛并没有到来，空气中只有一声急促的风声以及一声沉重的闷响。我睁开眼，看到江远川不知何时已挡在了我们身前，他的一只手像铁钳一般死死地攥住了林静即将落下的手腕，用力之大让林静痛哭出声。够了！他猛地将林静的手甩开，力道之大让穿着高跟鞋的林静踉跄着向后倒去，狼狈地被身后的一个保镖扶住，才没有摔倒在地。江远川的目光冷冷地扫过林静，又扫过那几个还钳制着我的保镖，那目光里没有任何温度，只有属于上位者的威压和一种即将喷发的风暴。保镖们被他看得心中一凛，下意识地松开了手，向后退开几步，拉开了距离。江远川一步步走到惊魂未定、眼神闪烁的林静面前，他居高临下地看着他，声音低沉，却带着一种不容置疑的宣判般的压迫感。我们刚从警局回来。他顿了顿，看着林静眼中瞬间放大的恐慌，继续说下去。周秀燕那天的所有监控记录备份都已经重新取证，固定完毕。你别听小孩子胡说，我是清白的啊！当年在现场留下脚印、匆忙离开的那个黑衣男人，警方已经找到了。他承认是受你指使，配合你演了那场顾瑶情绪失控伤害女儿的戏码，报酬是你用我的钱支付的。江远川对旁边的保镖使了一个眼色，刚才还扶着林静的保镖立刻反客为主，动作利落地反剪住林静的双臂，将她毫不留情地压倒在地。林静精心打理的发髻散乱，昂贵的礼服沾满灰尘，她开始尖叫、挣扎、咒骂，全然失了风度。江远川不再看他，他转向我，眼眶难以抑制的泛红，喉结剧烈地滚动了几下，声音沙哑的不成样子。瑶瑶，当年是我被你们家的仇恨蒙蔽了双眼，又被林静刻意挑拨，先入为主，才那样误会了你，伤害了你。这5年每一天我都在想你，在后悔。他向前小心翼翼地迈了一步，语气里带着卑微的、几乎破碎的哀求。现在说这些太迟了，我也不敢奢求太多，但是你能不能试着原谅我？我轻轻拍了拍怀中还在微微发抖的念念，安抚着他，然后我才抬起头，平静地看向眼前这个曾经爱入骨髓，也曾恨之入骨的男人。我的语气平静的没有一丝波澜，像在叙述一件与己无关的往事。我不怪你。江远川眼中骤然亮起一丝微弱却炽热的光，仿佛濒死之人抓住了最后一根稻草。起码你把念念保护得很好，就凭这一点，我感谢你。江远川眼中那点刚刚燃起的光，在我话音落下的瞬间彻底熄灭了。他整个人像被抽空了力气，机不可察地晃动了一下。他听明白了，我不恨他，是因为那些激烈的爱恨情仇早已在5年的孤寂与误解中被消磨殆尽。不恨也就意味着早就不爱了。我们之间只剩下一个名为念念的纽带和一句客套的感谢。他看着我平静无波的脸，终于彻底意识到，眼前这个在茶叶香气中沉淀了5年的女人，早已不是多年前那个遇到不喜欢的酒、遇到不合心意的事就会直率的大吵大闹、爱憎分明的小女孩顾瑶了。时光和苦难早已将那些尖锐的棱角磨平，对于过往种种，无论是甜蜜还是伤痛，我早已彻底放下，也彻底走了出来。江远川深吸了一口气，仿佛要将胸腔里所有的痛楚与酸涩都压下去。他移开视线，不再看我，目光转向地上狼狈不堪、仍在呜咽的林静时，只剩下纯粹的厌恶与冰冷。带走，直接送去警局，配合李队调查。保镖应声脱
拖着不断挣扎哭喊、仪态尽失的林静离开了这间小小的茶馆。风铃再次被撞响，然后归于平静。江眼川最后深深地看了我一眼，那目光里混杂着无尽的悔恨，未曾熄灭却再无可能的爱意，以及一丝终于认清现实后的痛苦的释然。他缓缓弯下腰，牵起念念的手，念念，我们走吧。念念回头，大眼睛里满是不舍地望着我，小手被爸爸牵着，却一步一回头。我冲他温柔的、安抚的笑了笑，轻轻挥了挥手，门被轻轻带上。风铃发出清脆却孤独的叮咚声，店铺里骤然恢复了先前的安静，只剩下淡淡的烟香，地上未干的一小滩水渍，仿佛刚才那场剑拔弩张、真相大白的闹剧从未发生过。后来，江眼川几乎每天都来，有时带一束沾着露水的白色百合，有时是包装精致的名贵茶叶，有时是我以前最爱吃的那家老字号小笼包，还细心的用保温盒装着。但他只是放在门口的台阶上，或者拜托路过的熟客带进来，从不要求见我，而我也从不接受。花卉枯萎，茶叶原封不动地退回，小笼包我会转送给隔壁店铺总是加班的小店员。直到1周后的一个雨夜，他在我的茶馆外没有打伞，就那么一动不动地站在滂沱大雨中，站了整整一夜。第二天清晨，我开门时看到的是他浑身湿透、脸色潮红、几乎站不稳的身影。他的司机匆匆赶来，费力地将他扶上车，送往医院。他发起了高烧。妈妈，爸爸是真的知道错了。我看着女儿担忧的小脸，叹了口气，终究无法完全硬起心肠。我拿出一把伞递给他，念念，你去医院看看他吧，帮妈妈转告他，用伤害自己的方式去寻求别人的原谅，是最幼稚也最无效的行为。健康的身体是对过去错误最起码的负责。从那以后，江眼川不再每天执着地出现在店门口，或用物质试探，但他并没有离开。他开始远远地看着，车子总是停在街角，他有时站车旁沉默地望着茶馆的灯光，望着玻璃窗后我和念念的身影，一看就是很久。念念反而越来越黏我，他几乎每天放学都径直跑来茶馆，叽叽喳喳像只快乐的小麻雀，赖着不走，直到打烊。妈妈，我今天体育课跑了第1名。妈妈，我们班那个讨厌的男生又揪我辫子，但我告诉老师了。妈妈，你看这是我画的我们3个啊，不对，是我们2个。他说到兴头上，忽然停下来，眼睛亮晶晶地看着我。妈妈，我每天都说这么多，这样你是不是就能知道念念是怎么一天天长大的了，就能补上你没看到的那5年了？我看着他清澈透亮的眼睛，心里最坚硬的某个角落无声地塌陷，软成一片温暖的湖泊。日子像溪水，就这样一天天平静地流淌过去。茶馆的生意因为念念这个活泼可爱的小招牌和熟客们的口口相传，渐渐有了起色。老顾客们都知道，沉默温柔的老板娘多了个古灵精怪、嘴甜勤快的小助手。念念学着认茶、称茶，用小小的手小心翼翼地练习冲泡，居然也做得有模有样。有时打烊后收拾妥当，我们母女俩会窝在2楼小客厅那张旧沙发里，盖着同一条毛毯，看一些轻松的电视节目。念念靠在我怀里，抱着我的胳膊，忽然轻声说：“妈妈，其实爸爸每天都会来，就在街角那边，黑色的车子，他每天都会看我们好久，但是他不敢过来。”我顺着他的目光望向窗外，深沉的夜色里，街角路灯照射范围之外，那片浓重的阴影中，确实隐约停着一辆熟悉的黑色轿车轮廓。而当我凝目望去时，那车子的灯光便会悄然亮起，然后缓缓启动，无声地汇入车流，消失在道路尽头，仿佛从未出现过。临近的判决在几个月后下来了，因故意伤害幼童、作伪证、贿赂证人等多项罪名，数罪并罚，被判处10年有期徒刑。新闻有简短的报道，江眼川把新闻截图发到了我的旧号码上，下面只附了3个字：对不起。我看着那3个字和屏幕上林静戴着手铐的憔悴照片，久久没有动作。最后我按灭了屏幕，没有回复。